道中国文学源远流长，自古以来呢，一向是以韵文为主流，尤其有不少描绘自然景物或者歌颂友情为主题的抒情诗。另外呢，有不少就是微言大义的经典之作了。今天我们试着从文学角度来欣赏安徽的山水，还有人文风情，看看这个地跨淮河长江，包容了徽文化、江淮文化跟中原文化的地方，在中国历代的文学创作上有哪些精彩的故事。安徽地处暖温带跟亚热带的过渡地区，一向过惯了江南温暖气候的安徽人呢，遇上这场难见的大雪，想来是有点不知所措的。不过换个角度来想，这也是场难得的经验，对于来自台湾的我们而言呢，何尝不是如此。这场大雪把整个安徽都给冻结了，交通纷纷瘫痪。这个时候如果能够转成东北人的心境，好好躲在家中过冬，偷得浮生半日闲，岂不是快活逍遥的？但是呢，现代人早已少了这份乐天知命、随遇而安的闲情逸致，所以也就少了许多的诗情画意。换成一千多年之前的唐宋文人，恐怕得多写上几首好诗。现在呢，我们还是回归比较正常状态的安徽，先去拜拜码头，走访安徽的省会合肥。话说安徽物华天宝，自古就出了不少的大人物，我们本来就打算把这些人物的动人故事给找出来，没想到呢，合肥早就备好这么一座安徽名人馆，展示的人物是明朝开国皇帝朱元璋，书九河到洪水入海的大禹，尧帝时创监狱治刑罚的狱神高尧，跟春秋时期九合诸侯一匡天下的杰出政治家跟改革家管仲，另外辅佐文王武王伐纣还被封神演义神格化的姜子牙，以及提出天地与我并生、万物与我唯一的先秦道家思想及大成者庄子，还有道家学派的祖师爷老子等人，都是出自安徽西北这一带的伟大思想家。此外，楚汉相争双方阵营的主要谋略家范增跟张良竟然都是安徽自家人。更有趣的是，西汉淮南王刘安在深山求道炼丹，竟然炼出了豆腐，成为制作豆腐的鼻祖。不过如果从文学的角度来看呢，刘安所主导编撰的《淮南子》反倒值得我们特别去琢磨。但要想进一步了解刘安跟《淮南子》，就得走一趟位在寿县古城北方2公里处的八公山。说汉高祖时期，刘邦封少子刘长为淮南王，都邑寿春。文帝六年，刘长因谋反死于发配途中。十年之后，刘安袭父爵为淮南王。刘安好读书，善古琴、工文词，才思敏捷。他一生的文学成就，除了以寿县为都城，广招人才，在八公山中撰写大量的骚赋之外呢，最让人称道的就是他组织编撰的《淮南子》。淮南子又名刘安子或是淮南鸿烈，是一部论文集。这部书呢，在继承先秦道家思想的基础上，综合
合了诸子百家学说当中的精华部分，对后世研究秦汉时期的文化起了不可替代的作用。八公山虽是刘安这位道家思想者的地盘，但是如同淮南子综合诸子百家学说一样，这里也包容着佛教圣地白塔寺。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在白塔寺的围墙上供奉着500罗汉纯金像，它是以北京故宫博物院珍藏的宋代绘本为蓝图所打造的。据说白塔寺修复之后，当地政府还依循佛教的传统，从九华山请来大和尚为寺中的诸佛开光。探访了西汉巨著淮南子的发源地以后呢，我们继续走进东汉的文艺世界。这首流传千古的汉乐府呢，被文史学家称之为长诗之圣，是上承风骚下启唐诗宋词的鸿篇巨著。这篇巨著呢，就诞生在安徽省怀宁县跟潜山县接壤的小沥岗，目前我们所在的地方就是当地为了重现这段凄美爱情故事所建构的影视基地。悲剧的起因在于男主角焦仲卿的母亲看不惯他跟妻子刘兰芝的恩爱，百般刁难这位知书达理的媳妇，甚至要儿子休妻，导致刘兰芝投水自尽，焦仲卿自缢而亡，令人不胜唏嘘。根据考证，抗元领袖陈友谅的部署还曾经在墓旁树立贞洁二字的石碑。建有孔雀台，不时有名班名角在这里诠释演出《孔雀东南飞》，这古今第一首长诗，它是以现实主义的表现方式，记录了1700多年之前人们的真实情感。它是意愿的奇葩，也是历史的镜子。也正因为这首诗，它在中国文学史上享有崇高的地位，所以这首诗诞生的地点呢，历来就被人们争论不休。下段节目要品味的是三国时期的安徽文采。